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仔日是2024年4月19号。今仔日的经文是诗篇23篇，创世纪46章28节到47章第6节，使徒行传第4章第1节到第4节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题是做。生养真济是上帝予100岁才生囝亚伯拉罕上大的祝福。上帝天使形容伊的后代将来会亲像天顶的星、海边的山同款的多。但是100岁才生囝亚伯拉罕，以及非常老的撒拉，怎样会当来达到这个生养众多的这个地步，就可能亲像咱伫昨分享的主题，迄是上帝的作为啦吼。亚伯拉罕的孙仔雅各后来伊改名做以色列。圣经记载讲雅各是因为亚舅的欺骗，所以就带着姊妹2个人，了后又搁因为生育的问题，搁带着2位姊妹的这个女仆。后来搁因为经远的关系，嘛搁因为伊的囝约瑟伫埃及做宰相，所以就全家搬徙去到伫埃及。创世纪46章第28节到47章第6节所记载雅各全家的搬迁。雅各找犹大先去见约瑟，请伊甲因讲要安怎去高山，因就来到伫高山。约瑟甲车准备好势，去高山迎接伊的老爸雅各。因一个见着面，约瑟就拍伫老爸的暗领靠真久。雅各甲约瑟讲：“我看着你的面，就知你要活地，但我死嘛甘愿。”约瑟甲伊的兄弟甲因老爸全家的人讲：“我着去对埃及王报告讲。”我兄弟甲我老爸的全家的人，拢已经对迦南地来到伫我遮。因是饲羊，是照顾精生的人。因将牛群、羊群，甲一切所有的拢带来。埃及王若交代恁，问恁讲，恁是做甚物工作的？恁着讲，你的仆人是对少年到大。甲阮的祖先拢是伫顾精生的，安尼恁就会当住伫高山地区，因为埃及人真讨厌精生、饲精生的人。47章第1节，约瑟入去见埃及王，对伊报告讲：我的老爸甲我的兄弟带因的牛群、羊群，甲一切所有的。对迦南地来到伫高山地，约瑟对伊的兄弟中间经5个，带因去做伙去见埃及王。埃及王问约瑟的兄弟讲：“恁是做甚物工作？”因就对埃及王讲：“你的仆人是饲羊的，阮甲阮的祖先拢伫饲羊。”因阁对埃及王讲：“迦南地经远真上重，你的仆人羊群无草通食，所以阮来5万会当寄卡伫遮。那求你允准你的仆人住伫高山地区。”埃及王甲约瑟讲：“你的老爸甲你的兄弟来到伫你遮，埃及地拢是你伫管理，你通互你的老爸甲你的兄弟住上好的地区。因通住伫高山的地区，你若知因中间有甚物人较有才调，通派因顾我的情事。”这个总数70人的家族去到伫埃及去，照着出来记第1章的记载，经过将近400年了后，
以色列的后代子孙，到互法老王会惊。这敢会惊？不但安尼，上帝阁互因赢过法老王的歹心意，人口阁较伫暴增，阁较强壮，生养真济，真是客气的描写。上帝作为是奇妙的，世世代代经历着安尼的神热美事，不但是袂通生育来生养济济的阿伯拉罕杀来，还有雅各全家大饥荒的中间，意外互伊的阿兄出卖的宰相约瑟，因为伊甲救了。虽然法老王喙讲上好的地，却是将以色列人放伫这个像前线高山的地区，准备要来做炮灰。但是上帝互以色列人生养真济，无比会强甲壮。法利赛人经合士祭司的歹心意，害死着耶稣基督，却因为使徒伫圣神充满了后，勇敢传福音，见证耶稣基督的救恩。因阁再度将耶稣基督的门徒逼着甲约翰掠到第二回来审问，因要正着宽平互福音来掂去，但是上帝却互逼着的传感动有济济的人。使徒行传第2章记载有3000人信主。使徒行传第4章记载有5000人信主。安尼遮尔济的人，相信的人，绝对毋是比着的能力的人做到，也毋是约翰的努力来得来，是上帝的作为。就连着遐加害者，也拢非常惊呀。使徒行传第4章第1节到第4节的经文安尼记载讲。彼得甲约翰对群众所讲的话，有祭司、圣殿的守卫官，甲撒都该派的人来，因非常受气，因为这两个使徒在假使骗人，照着耶稣的国话宣讲死人国话的事。因就掠这两个使徒，甲因拘留到隔日，因为天已经暗，所听信息的人有真济来信，查甫人的人数约差不多有5000。咱来想看卖无偌久之前，耶稣基督遐受掠3摆无认主，耶稣基督的彼得，伊会通想象家己传福音会通影响遮尔济的人吗？照安尼看来，只有咱愿意跟对咱的大牧者，愿意互上帝来使用，才会通经历这种真济众多的神热甲技术。有这种真济众多的见证，领受众多的恩典。影响并且领受济济的人来亲近上主。当咱愿意谦卑来顺服主，专心专意来服侍上帝的时阵，就要经历着上帝真济的恩典甲技术。诗篇23篇，上主是我的牧者，上主是我的牧者，我无欠缺半项。伊互我倒伫青翠的草坡，带我到清净的水边。伊互我心的快乐，为着伊的名，带我行正直的路。我虽然经过死荫的山谷，也毋惊灾害，因为你甲我同在，你的棍、你的竿，互我安稳自在。伫我对敌的面前，你为着我摆设筵席。你用油抹我的头壳，款待我做贵宾。听我的杯到满出来，你的恩典慈爱一定一世人甲我作伴。我要永远住伫上主你的厝。
感谢上帝伫阮的能力不足的时刻，你就应允阮，必定要束缚。当阮拄着困难的时阵，你会伸手帮咱；阮失望的时阵，你想出真济的恩典，互阮来经历你奇妙的作为。感谢上帝，也求主使用阮，祈祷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门。